大家好，欢迎来到科技美学，我是那言。本期呢，我们将为大家带来2013年度4大旗舰对比测评的上篇。本期节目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在2013年最受消费者关注的4台手机。在过去的1个月当中呢，科技美学的官方微博和公众微信呢，发起了本次测评入选机型的投票工作。下面让我们首先来回顾一下来自7大厂商的8台备选机型。2013年，各家厂商都推出了自家的旗舰机型，它们分别是搭载4100万像素的诺基亚年度旗舰 Lumia 120，One Sony 战略下的第一款索尼旗舰 Xperia Z1，LG 电子强势回归大陆市场的用心之作 LG 的 G2， 软硬件都迎来了重大变革的苹果年度旗舰 iPhone 5S， 独自开创超大屏手机风潮的三星 Galaxy Note 3， 确立安卓标准的第5代谷歌手机 Nexus 5， 延续金属风格也是 HTC 走出困境的希望 HTC One Max， 被微软和诺基亚寄予厚望，也是 Windows Phone 系统新标杆 Lumia 1520。好的，现在结果出来了，大家用投票选出了自己心目中的4大旗舰，其中微博投票总共收到有效选票18655张，而科技美学公众微信呢，总共收到有效选票30324张。综合最后的48979张选票呢，我们可以看到，来自苹果公司的 iPhone 5S 虽然自发布以来就遭受到不少争议但在本次投票中仍旧获得了9824张选票，以20%的得票率遥遥领先。值得注意的是，在过去1年当中，我本人从没单独测评过 iPhone。关注科技美学的朋友显然不是因为 iPhone 测评才来的。那尽管如此呢 ，5S 仍旧获得了最多的关注，当之无愧入选2013年度4大旗舰之首。三星主打旗舰呢是 Galaxy S 系列，而 Note 系列则本来只是三星为了对抗 iPhone 而开发出的实验产品其介于平板和手机的定位呢，最初并不被人看好。不过3年来 Note 系列的恐怖销量让所有怀疑者闭上了嘴。本次 Note 3获得了8282张选票，以17%的得票率紧跟 iPhone 5S。处于第一阵营的苹果和三星的2大旗舰机型呢，不论是销量还是关注度都明显超过其他机型。第二阵营的争夺就非常激烈了，投票结果中第3、第4名的得票数极为接近，几乎每天票数都有微小变化。最终截至12月26日，诺基亚的 Lumia 1520获得6810张选票，以14%的得票率获得第3，而索尼的 Xperia Z1 获得了6345张选票，以13%的得票率获得第4，而 LG 的 G2、HTC One Max 和谷歌的 Nexus 5几乎得票率相同最后我必须要遗憾地说呢，后面的机型得票率与第一、第二阵营相比确实有些少这其中1020由于发布较早，关注度降低可以理解。那么最终入选2013年度科技美学4大旗舰对决第2季的机型为 iPhone 5S、Galaxy Note 3、Xperia Z1、Lumia 1520。数据是死板的，但同时也是不会说谎的。近5万张选票为我们勾勒出了2013年各家厂商的旗舰产品在消费者心目中的地位。关于投票的详细数字呢，大家可以登录科技美学的官方微博或者公众微信来查看。在测试之前，我要再次强调，本次参加测评的4台机器呢，都是正式的国行零售版本，既不是工程机，也不是所谓厂商特别优化的媒体测试机。本次测评中使用的机器和你所能买到的机器完全一致。好，我们的测试马上开始。本次测试机型中的 5S 和 Note 3是由玩客网的朋友提供，在此非常感谢，也欢迎大家访问玩客网。伴随着苹果 iPhone 带来的极简包装风潮呢，几乎所有的厂商都把盒子做成了手机大小上下盒盖的形式。那今年 iPhone 5S 与去年的5相比，盒子大小相同，仅仅是正面图案变化，回归了正面桌面截图的样式，让你打开包装盒之前呢，就能够看到 iOS 7的变化。盒子方面，索尼是有些不同的，不论是上半年的 Xperia Z 还是下半年的 Xperia Z1， 都比对手的产品大了一圈当然，2款产品其实用的就是一种盒子只是印刷内容上多了个数字1而已。今年呢，三星走的是环保路线，远看起来呢就像是木头盒子那与之前的 Note 系列不同，今年的包装盒上只有文字，不论是上半年的 S4 还是下半年的 Note 3都是如此。
而诺基亚今年的旗舰机型的包装盒呢，一律采用了蓝色为主的色调啊，在每个盒子上突出产品的卖点。1020呢，就是那个大而突出的4100万像素摄像头，而1520则是其超大的屏幕。配件方面呢，大家都比较简单，必备的数据线、充电器、耳机、取卡针都在。稍有不同的是 ，iPhone 5S 仍旧配备了 Micro USB 转接头，方便我们使用副厂数据线和充电器。而 Z1 的行货版本呢，随机配有为了保护防水功能而设计的专用底座，这也是 Z1 的包装盒大了一圈的主要原因。当然了，有朋友提到1520也配有无线充电板呢。的确，你现在以5000元的价格购买确实是有，不过这个配件是单独包装的。根据经验，这种捆绑销售只是暂时的，很快1520就会有开始不带附件的版本销售了。一般来说，我们很难给优秀的设计下一个统一的标准。很多用户对于手机设计优秀与否，更多的是一种感性的认识，即第一眼看上去是不是舒服。在外形上想让大多数人都不反感，其实是件相当难的事情。但好的设计呢，通常会遵循一些规则，比如视觉对称、轻薄机身。当然，不同材料的运用呢，也会给设计加分或者减分。随着大屏幕手机的普及呢，大屏占比也成为很多厂商追求的目标，也就是手机屏幕占手机正面的百分比。我们看到很多概念设计都把手机正面设计成了无边框的一整块屏幕，不可否认，这样看起来确实很震撼。其实大屏占比呢，还有一个重要的优势，就在于同样的机身尺寸下放进更大的屏幕。比如今年的三星 S4， 其机身与去年的 S3 几乎相同，但屏幕呢却从 4.7 寸扩大至5寸。今年的 Note 3的机身呢，甚至比去年的 Note 2还要小那么一点啊，但屏幕尺寸呢却从 5.5 寸升级到了 5.7 寸。本次四大旗舰的屏占比又如何呢？经过我们的逐一量算，最终得到的数据如下。iPhone 5S 的屏占比呢为 63%， Z1 的屏占比呢为 65%。Note 3的屏占比比较大，达到了 76%， 1520的屏占比同样不错，达到了 72%。 那注意呢，我们的测量值并非使用屏幕占前面板的比例，那这通常是厂家爱玩的文字游戏啊。我们采用的是屏幕占正面可视机身的比例，也就是一直到外框的边缘。不论从视觉上还是数值上， Note 3和1520的大屏占比表现显然更好啊。而 5S 和 Z1 较宽的四边框则经常被人们拿来嘲笑啊，比如边框能跑马之类的。那我想问是为什么？是苹果和索尼的技术实力做不出窄边框吗？显然不是。还记得上半年索尼曾经推出过一款大屏占比的机型 Xperia ZL， 国行型号叫做 L35H 啊。那么这款机器的屏占比达到了 75%。既然能做，那苹果和索尼为什么不在自家的旗舰机型上使用大屏占比呢？这里有很复杂的技术原因吗？要说清这个问题，我们就来先看看三星和诺基亚是怎么做到大屏占比的。左右边框收窄就不用说了，而上下边框收窄呢，则面临着前置摄像头和系统按键的问题。可以看到 Note 3和1520都把前置摄像头的位置尽量靠上，并且与细长的听筒并排，而下方的按键呢，则同样收窄，上下都压缩到了极致。那现在看来呢，正面已经很完美了，但当我们来到背面的时候，问题就出现了。由于现阶段的制造工艺所限呢，高像素的影像传感器和镜头的体积是无法做到足够薄的，所以就形成了大家经常调侃的火疖子摄像头啊，突出这么一大块，确实让人很头疼，也确实不太符合我们通常的审美。而这种突出的摄像头设计呢，更是违背了苹果和索尼极简的设计美学啊，也是他们所无法妥协的。那应该怎么做呢？很简单，放弃大屏占比。来看 5S 和 Z1 的设计啊，可以看到几乎如出一辙的设计思路，即将摄像头模块上移，与屏幕、主板、电池并排摆放，而不是像 Note 3和1520那样将摄像头和屏幕叠加摆放。那这样在厚度一定的情况下，就可以使机身的背面平整，不再突出了。由于前后两组摄像头的影像模块占用，使得手机上方变宽啊。为了达到机身上下对称呢，苹果和索尼都将下边框做到和上边框一样宽。于是我们就看到了现在的 5S 和 Z1， 也就是牺牲掉了屏占比，换来了在各个角度都充满着对称平衡之美的设计。一句话，从设计的角度来说呢，做不做大屏占比，在目前仅仅取决于厂商怎么摆放摄像头的位置，其他的因素影响不大。
5S 和 Z1、Note 3和1520，它们代表着不同的设计思路。大屏占比和全平衡，你更喜欢哪一种呢？各家旗舰机型的非合约版上市售价呢，通常都在$800左右，也就是约合人民币5000元。在这个价格区间呢，我们当然希望产品在各个方面都具有优秀的表现。那下面呢，我们就来看一下4台产品在做工方面的情况。iPhone 系列的做工呢，历来为人称道，但是在进入第6代产品周期之后呢，苹果开始引入金属切割机身，那问题就开始出现了。iPhone 5虽然质感提升，却饱受掉漆的困扰啊。而根据上市以来的反馈情况呢，5S 在改善了铝着色工艺之后，掉漆情况大幅减少了。但是已经完美了吗？我们知道，一体成型的金属切割工艺呢，制造难度极大，良品率很低。除了苹果呢，很少有厂商采用。上半年呢 ，HTC 曾经冒险使用，结果大家都知道了。不仅 HTC One 的铺货日期被严重拖后，在勉强上市之后呢，由于金属机身带来的各种做工问题，也严重影响了 HTC 的声誉啊。这个缝隙呢，我们用肉眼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了。发现了一个严重的问题，就是这个后盖盖不上。当我们插入2张 SIM 卡的时候呢，这个卡扣无论如何都盖不上。那这个是为什么呢？那最终在销量上 ，One 与直接竞争对手 S Fold 的差距过大，在很大程度上造成了今年 HTC 陷入严重困境。那 5S 的表现如何呢？从整体上看 ，5S 由于改善了切角工艺，使手感相对于5代更加柔和。而细节方面，按键偶有松动的情况。那网上呢有很多朋友反馈，机器在摇晃的时候有异响，大都呢也都是因为这个原因造成的。当我们按住按键呢再摇晃，一般就不会有声音了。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是金属机身最容易出现的接缝问题啊，在我们这台金色的 5S 上就有这个问题。我们注意看机身上方，在这里呢有明显的缝隙啊，我们甚至可以看到边框内部的情况，这可不是一个好的迹象啊。接下来看 Z1， 与苹果一样，索尼呢在产品工业设计上一直是业界翘楚啊。那 Z1 呢本次使用金属边框再加前后玻璃的组合啊，整机在质感方面表现出色，不过呢仍旧不能说完美，问题还是出现在金属这里。本次 Z1 为防水设计，在玻璃和金属之间呢加入了纤维材质，而这一圈形状与金属和玻璃的贴合呢并不紧密，对于很多追求完美的用户来说，恐怕要仔细挑选了。三星 Galaxy 系列所取得的成功显而易见啊，不过对于其一直采用塑料材质的机身，人们诟病颇多。本次呢 Note 3在塑料贝壳中加入了皮革的纹理啊，应该说其设计师已经很努力了。我真的很难想出塑料还能玩出这么多花样来啊。不过，经过一段时间的使用之后呢，它的手感开始不那么出色了。那这次呢 ，Note 3的做工同样有问题，就是 Home 键松动。不论是科技美学之前做的 Note 3单机测评的黑色机器，各大网站的测评机器，还是本次刚刚拆封的白色国行版的机器，都出现了松动。这个显然不是个例啊。按道理讲 ，Note 3采用的是 Galaxy 系列已经十分成熟的制造工艺，真的不应该再出现这种问题了。同样是一直采用塑料机身的诺基亚呢，并没有那么多的争议啊，因为诺基亚将塑料做出了质感。那本次呢，1520的整体设计与之前的 Lumia 920十分相似，机身做工良好，细节出众，特别是侧边的硼化锆陶瓷按键呢，质感十足，是整机的点睛之笔啊。与本年度另一款诺基亚旗舰1020相比呢，机身上有一处明显的不同，就是弧形玻璃与边框之间加入了缓冲的条带。看来呢，在引入了6寸超大玻璃之后，机身的坚固是诺基亚首先考虑的问题。经常有厂商呢对于手机的做工问题给出自己的理由，比如手机不是工艺品，不要吹毛求疵等等。当然，对于那些追求性价比的产品，我们的确不能在做工细节上要求过多。而对于完全没有性价比的旗舰产品来说，我们有理由要求厂商精益求精，不计成本。而显然，很多厂商还没有做到完美。怎样才能加入科技美学的公众微信呢？我们打开微信，选择通讯录，点开订阅号，点击右上角的加号，在查找公众号的框中呢，输入科技美学，看到那个熟悉的图标了吗？点击就可以加入进来了。如果你不嫌烦的话呢，还可以将科技美学的账号添加到你的桌面。在科技美学的公众微信账号呢，
有关数码的任何问题，你都可以向我提问。每天呢，我都会以语音的形式回答大家的问题。手机已经成为很多人唯一的随身设备啊，那甚至代替了手表。我们每天呢都要频繁的打开手机，有时候只是为了看看时间，或者打个电话，或者发个短信啊。那智能手机用户呢，每天点亮屏幕的次数通常超过60次。那下面我们来看看这4台手机点亮屏幕和解锁的便捷程度吧。5S 的解锁开关呢位于机身顶部，在单手握持的时候解锁并不方便啊，所以呢很多人还是喜欢用 Home 键。而本次呢，指纹解锁的加入也表明了苹果官方更加认可 Home 键解锁这种方式，而在锁屏的时候，则只能变换握姿，用食指来锁屏了。Z1 的解锁呢，只能依赖位于机身右侧的圆形钟表式按键。必须要说明的是呢 ，Z1 的按键键程较短啊，手感不如 Xperia Z 有那么明显的点按反馈，总让人感觉没有按下去。Note 3呢，可以同时使用位于机身侧面的开关和实体 Home 键来解锁。那这种设计呢，在三星的旗舰机型中一直在沿用，这个也是目前比较受大家认可的大屏幕手机按键分布。1520的解锁设计呢，与 Z1 基本相同，即侧边按键解锁。那虽然它的按键细小啊，不过点按的手感并不差，反馈呢也比较明显。另外呢，诺基亚在今年的旗舰机型当中都加入了双击屏幕解锁的方式，实际使用中这种敲门解锁的感觉良好。综合起来呢 ，Note 3采用了比较成熟和经过长期验证的解锁方式，而在越来越多的机型取消实体按键之后呢，1520的解锁方式更加合理。手机的屏幕究竟多大才合适呢？人们一直在探索。那手机厂商呢，一直在试探消费者所能承受的上限，从当年的1寸到现在的5寸，最主流的机型呢，每年都在放大屏幕的尺寸标准。显然，屏幕的大小呢，对于人们的选择是起到重要作用的。而本次投票选出的4台机器呢，间接说明了人们对于屏幕尺寸的不同看法。那这4台机器的屏幕呢，从4寸、5寸、5.7寸一直到6寸，那么不同屏幕尺寸的应用体验如何呢？人们都希望更直观地获取更多的信息，于是现在的手机屏幕越做越大，今年呢更是做到了5寸屏幕起跳啊。当然，大屏幕不全都是好处啊，特别是对于手机来说，我们单手握持越来越困难了。人们单手握持手机呢，通常是整个手掌覆盖在手机的背面，而实际进行操作的就只有拇指而已。拇指的操控区域大小呢，决定了你在单手使用手机时是否需要经常的、频繁的变换姿势。在一线大厂当中呢，苹果是唯一一个还在坚持4寸屏幕的厂商啊，因为苹果坚持认为手机一定是单手可操控的设备。不过呢，即使是在4寸这个保守的尺寸呢，苹果仍旧倍感压力啊，因为 iOS 的软件模板呢，返回键通常是在左上角。那在各个屏幕尺寸下，我们的拇指究竟能够对手机屏幕覆盖多少呢？来看我们的实验吧。我们在4台手机上打开绘图软件，邀请10位不同性别、不同年龄的测试者，分别在4台手机上使用拇指画图。那测试过程中呢，我们要求测试者始终单手握持手机，并且不允许大幅变换握持姿势。来看我们最终的测试结果。显然，目前4寸呢确实更加有利于单手操作啊。综合起来呢，5S 的拇指覆盖率居然达到了90%。那我本人很期待明年苹果推出更大的尺寸，并且能够兼顾现在的单手操作。索尼的 Xperia Z1 的较宽的边框呢，一直为人所诟病，不到60%的拇指覆盖率呢，的确难以令人满意。显然 Note 3的窄边框呢，使其在 5.7 寸的屏幕下仍旧能够获得可以接受的单手操作空间，十分难得。这也是大屏占比带来的好处。1520的6寸屏幕对于单手操作来说确实太大了，除非你是詹姆斯，否则想用单手拨号都比较费力啊。那与我们之前测试的 Xperia Z Ultra 一样，1520是更加偏向于平板电脑的双手操作设备。综合看来呢，要在大屏幕上获得较好的单手操作能力，目前只有窄边框这一个解决方案了。大屏幕手机呢，屏幕素质当然是大家非常关心的。这4台手机的屏幕呢，在当前来说都是非常优秀的，但谁更优秀呢？在科技美学以往的测评视频当中呢，经常有朋友对于屏幕测试时使用实拍照片对比提出质疑，总是觉得照片有 PS 的可能啊。所以呢，科技美学以后的视频当中，在屏幕测试部分都会以动态的视频拍摄为主，以期能够让大家能够更加直观地看到屏幕的效果。
首先，我们来看4台机器的屏幕在亮度和白色纯度方面的表现。从正面看，4台机器在亮度方面的差别极小啊，肉眼几乎是无法辨别出来的。但是当我们变换角度的时候呢，我们能够非常明显的看到 Note 3的屏幕颜色有变化。请注意，这是用肉眼就能够轻易辨别出来的，就是偏蓝。上下左右任何一个较大的角度都是这种情况。接下来我们看黑色纯度。那请注意呢，在这项测试中，4台机器的屏幕亮度都是调到最大的，并且我们将摄像机的感光度调高。这次屏幕的效果差别还是挺大的啊。Note 3呢还是和其他机器不同，即使在亮度最大的情况下呢，三星的 AMOLED 屏幕仍旧没有任何发光啊，黑色纯度极好。那么前几年呢，三星 A 屏容易出现的黑斑也不见了。而另外3台机器不仅黑色纯度没有优势，而且普遍存在亮度不均匀的情况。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所谓漏光了。那注意看，3台机器的屏幕上方都有不同程度的光亮点出现，当然了，并不严重啊。接下来我们看色彩表现的直接对比啊。那正面呢仍旧是区别不大，但变换角度的时候，请注意看 Xperia Z1 的表现浅色时的变化。那这是其采用传统 TN 屏幕所无法回避的问题啊。还有就是在表现大面积过渡色调的时候呢，4台机器的屏幕都存在着微小变色的情况。接下来我们在户外看看有阳光直射的情况下几台机器的表现如何。那首先我们先将几台机器的亮度调至最大。在这个场景中啊，我们还加入了今年取得出色销量的三星 S4。如果从抗反射的情况上看呢，三星的 AMOLED 屏幕呢似乎要稍好一点，而索尼的 Xperia Z1 在阳光下对于眩光的反射更多一些。当然了，其实我们日常生活中啊，很少有人将屏幕的亮度始终放在最大啊，我们更多的时候还是将系统设置为亮度自动调节的。那下面我们来看看手机从黑暗的环境变换到光照的环境下，屏幕的适应情况和变化过程。那请大家注意呢，三星的 Note 3的屏幕亮度调节是比较突然的，而其他3台机器的亮度则是渐变调节。值得注意的是呢，Note 3的屏幕在测试过程中，特别是亮度最大的情况下，频闪非常明显。另外，我们已经将 Lumia 1520的阳光下可见选项打开了。屏幕测试的最后呢，我们看看在超亮灯光下的显示情况。首先，我们将机器摆放在无光的室内啊。那下面打开室内的荧光灯，大家注意看 Note 3的亮度的变化。好，接下来我们在较近的距离呢，打开瓦数较大的台灯，大家注意看屏幕变化的情况。以上呢就是4台机器的屏幕在多个测试环境下的表现，相信你对于它们在复杂条件下的适应性应该有自己的判断了。以往呢，很多新型的外接设备啊都是以 iOS 为首选平台啊，比如今年广受关注的索尼所推出全新形态的影像设备 QX10 和 QX100。不过呢，安卓平台良好的开放性啊，使其可玩性更高。我们还是以镜头机为例，那由于目前安卓阵营的旗舰啊都加入了 NFC 进场通信功能啊，所以在连接方面呢，比起 iPhone 要更加方便和快捷啊。而 Windows Phone 系统呢，则在相当多的开发者的眼中啊，仍旧未能纳入到发展计划当中。很多时候呢，Windows Phone 的手机都显得有那么点孤独。
接下来我们看看手机扩展的无限可能啊。那随着智能手机越来越深入我们的生活，手机的扩展能力和应用领域也越来越广，从本来的通讯功能到娱乐、办公、商务、健康等等等等。那事实上呢，在过去几年 iOS 系统更受软件商青睐啊。原因主要有2个，一个是其完善的营收渠道，一个是较少的适配机型。不过近2年呢，安卓系统追赶的速度很快啊，特别是在手机这一层面。那以往呢，只在 iOS 发布的小众软件也开始更多的出现在安卓平台，比如近2年开始流行的飞行器啊。那现在呢，手机由于有了智能系统的加入，在很多领域呢都能够有自己的用武之地。好了，以上呢就是本季4大旗舰对决上集的所有内容了。在下周我会继续为大家带来4台旗舰手机在影像系统方面的表现。科技美学会用一整期的视频来为大家详细对比它们谁更适合拿来拍照，记得关注哦。好了，想看到更多客观真实的数码产品测评呢，你只要搜索科技美学就可以了。你也可以登录科技美学的官方微博或者公众微信，每天呢我都会在这里回答大家关心的问题。好了，这里是科技美学，我是拿言，我们下周再见吧。掉了呢？水没电了，这个准备送的是压盘，这玩意儿这小孩多少刀？人还比你灵性多呢。